看，说的，射到未来,来的信，驾着飞机跑到天就生活一场电影。干啥？嘤来多多，给他们看看。呀，咦，这咋的了又？给他们看看，现在我们多多。呜呜，呜呜，呜呜，嗯。 嗯嗯嗯，不行，去哪儿？哎呀哎，他可给我踩死了这一天。多多，看看镜头。哎呀，这小奶声。就他，就他把我腿整青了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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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,哎呀，哎呀，就他把我腿整青了。干哈呢你？看看。 我们东东看，看，这肚子都是这半年默默自己努力养成的，哎，看看，呀，来，坐好。 多少斤了？十十斤多，看看，这肚子，都是这半年自己养成的，养出来的，没有靠妈妈一点儿，一点儿养，就是自纯靠自己的努力，看看呢，你看这脸胖了，脸都胖了。 这大肚子，哎呀，你们能看感受到吗？你们能看到吗？这个肚子，要 <laughs> 咋的？不想看他们呀？又这样了呢？怎么不想看啊？你看，说委屈了，说的害羞了，把脸埋起来了，没脸见人了。你早这样，你就不胖成这样了。你现在知道你胖了啊？ 现在不让人看肚子了，哎，咋不,、啊、不看？哎，你看，他就是不看。怎么会有这么会演戏的猫？他真的诙谐不自知，你们看出这猫你看啊！哎呦天哪，你怎么还会这样呢？你真是羞愧是不是？你看看，看看大家，你看看。 <laughs> 给他们看看嘛，看看你。哦、咋的？呀？你有脸吃，没脸让别人知道啊？嗯？嗯？嗯？亲他一下。 要往哪儿？哎，不行不允许！不过我拍了一个非常非常夸张的画报，可能一般人接受不了，因为造型非常的夸张，嘴都给我画出来了，哈哈，很难跟你们讲，就是就是很艺术，<laughs> 就你知道吗？那个嘴就这这样子画的。 <laughs> 就这样，而且连底都没打。那个化妆师说就是要脸上的质感，然后也不打粉底，就是给我上了一点，稍微遮了个瑕，就脸就没化妆，就仿佛没化。然后头发也是，就是反正都是你们没有见过我的发型，很猛。就是说说实话，可能我能感觉到你们可能刚看的时候。 可能有点理解不了，希望大家都走上最最前沿，哈，这可能就是时尚吧。哈哈。但是很酷，就是很艺术感，很就是那么一看，哎呦，就感觉非常的有艺术感，就这样子，就是很很潮，而且衣服巨贵，第一次穿那么贵的衣服。 而且你们不知道，就是刚开始吧，我有一个造型，然后那个化妆师老师吧，就给我涂了这么大的通红通红的腮红，就整个就这脸这么一大块都是。然后呢，我还扎两个麻花辫儿，你们知道吗？然后巨大巨大的一个红红巨红，然后我站在那儿拎着两个麻花辫儿，我说我现在就像是。 在海边晒伤的小芳，那老师说为啥叫小芳？因为我说村里有个姑娘叫小芳。<laughs> 然后后来拍两张，所有人都受不了，<laughs> 都觉得我太好笑了。然后呢，人家说，因为你知道拍那种时尚大片都不可以笑，对吧？那种很高冷，就这种很高冷啊。但是我就是不自觉的就想笑，我就拿着我那两个麻花辫，我人就想乐，然后就穿上。 就像丰收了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人家就很傻，然后顶着那两个高原红，然后后来那化妆范就是所有老师都受不了了，就跟那化妆老师说：“你快给他擦了吧。”然后那老师也受不了了，就把我那个红脸蛋给擦了。化 <laughs> 花肥广告整起来，姐哎。 而且我就说，我说就我这高，就我这两块红的，我说不是像让人揍了三万多巴掌都打不成这么红啊。啊 l o g 自己剪吗？有我自己剪的，也有我们公司人剪的。因为毕竟我把很多素材都给了公司，所以就是有公司剪的，有自己剪的。但我们公司剪的就是很厉害，他那个片头我全部 copy 下来了，就是他们做了好多片头给我。 结果我就是我就是自己学 vlog 的时候，我就把那片片头给截下来之后，我就插到我自己的自己剪的那里面。然后我就看弹幕夸我太会剪了，片头都有了，其实根本没有，我就不会，全是他靠抄,抄的，全是假,假模假样剪辑的。你剪了啥？我剪很多。 我把各个视频拼凑在了一起，还放了段音乐。<laughs> 片尾太突然，不是片尾太突然，是因为每次我录的都是有头无尾，就是我每次不跟你讲吗？我就说哎，我今天干什么就，然后录录录就录忘了，然后就没有了，就是没有说啊，今天就这样了，就是这就是我美好的一天，今天就结束了，就完全没有，基本上没录过这种东西，因为我每次都是有头无尾的，就这样子。 苏珊珊日那个我还在摸索，因为我实在是太想要把我那个直播弄到我的那个 vlog 里，而且我已经跟我们那工作人工作人员约好了，等哪天我去上课了，我看看那片头到底咋剪的。主要是我也会剪那片头，我现在知道怎么弄，但是我不知道素材在哪找，就是我不知道我不能上百度上下载素材吧，就是不知道那些漂亮的素材从哪里搞。